夏海良先生，我想首先请问呢，应该说呢，就是几届的中共领导人呢，那么公开的反对民主宪政、反对普世价值呢，并不是什么新鲜的事情啊。但是习近平据说呢，这份去年八月份的旧的讲话稿啊，由今年正恰逢美中贸易谈判和两会召开之前呢，由党刊推出，您认为有什么样的背后的含义呢？我们知道美方在谈判中特别强调的是结构性改革，而结构性改革说穿了就是在一些制度层面呢，需要中国做出一些积极的改进，包括互联网的自由，包括这个劳工者权益保护，允许劳工者成立独立工会，包括这个民营企业跟国有企业呢应该享有共同的平等的这个竞争地位，对各企业家个人的人身自由和他的财产都要进行有效的保护。所以我觉得这些呢恰恰是中共方面不愿意改的，而且习近平在这之前已经说了几次了，说有些方面不能改就坚决不改。所以呢他现在又强调了中国不能走三权分立的道路。实际上知道大家都知道中国是一个独裁专制的国家。那么独裁专制这样的一个体制如怎么样来实现法治呢？就是说习近平他根本对法治没有一个起码的概念。他所说的法治是在中共领导下的法治。那而法治本身的含义定义就是说法律是至高无上的，在法律之上不能再有一个党派领导它。所以呢习近平走的这条路径呢就是跟文明世界是相对抗的他说绝对不走这条三权分立的宪政民主的道路。而且他过去还讲过一个话，他说中国实验过所有的政治制度和政治形式，结果都失败了，后来发现了目前这个路是最好的路。这完全胡说八道，因为我们知道在中华民国时期曾经有过这个中华民国宪法搞宪政，虽然搞的时间很短，在中国大陆搞的时间很短，后来在台湾比较成功的实现了这样一个宪政民主。虽然讲台湾民主的这个程度水平还是有些争议的，台湾有很多政治上的一些问题，但是总体上来说台湾是一个宪政民主的国家，这个是可以确认的。如果是讲中国他说所有的这个有关宪政方面的实验都是失败的话，这完全是罔顾事实存在。所以这样看来习近平的这篇讲话所谓是旧的讲话确实是言有所指是吗？对。那么夏明教授，我们也看到啊，应该说是令人关注吧，就是习近平的这篇讲话呢，从此前啊中共领导人所谓不走西方的这个邪路啊歪路啊，转变到了目前啊要主动参与甚至引领制定的国际规则。那么您认为啊，就是以普世价值为基本理念的这样一个国际社会啊，应该如何应对习近平当局啊目前营造的这种挑战呢？对，我觉得国际社会了从目前的情况来看呢确实难以应对。因为首先呢民主阵营现在呢我觉得已经呢出现了重大的裂痕。而且作为中国共产党的唯一的一个反对党是美国了。那我觉得现在美国的那个就是许多的方针和政策了能不能给力或者就说现在特朗普政府了能不能坚持一些他的做法或者他的一些做法能不能给就是中共了加足够的压力还有就是说这些压力能不能引发中国的民营界或者企业界的一些还有民间了那么各种反应包括中共党内的反应那么这个呢目前呢确实是短期呢能够马上就见效的另外呢我想提一下就是习近平在这篇讲话中很显然的他先是一个内部讲话这中共的那个决策的一般的基本的规矩那么现在内部呢先那个就是吹风内部如果大家那个接受了的话逐渐渐往外传达那么他现在呢作为一个公开的表述而且尤其在当下表述呢其中我认为一个最大的一个时间点就在于中共在那个就是美国的这个压力下而且在经济的下行的压力下在马上要面对的人大和政协两会要召开的情况下我认为习近平是非常担心出现各种矛盾那个公开化或者他对政权的控制失控所以他现在要做的一切呢要把这个所谓的全面推动依法治国委员会这个来建立起来而且他以前已经有政法委了这个就是已经来把中国的司法公安检察和劳教了这些全部都是一统天下以后呢他今天在继续这样强化了其实就根本的就在于他已经赤裸裸的变成了一个就是法家治国以立政呢来治国所以我觉得从过去的还有一些虚伪的面纱了到今天呢已经赤裸裸的那么把中国的人民呢对他的敌人呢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恐怕重大的行为
好的，那么范世平教授，我们知道啊，您是长期研究中国大陆政治的学者啊，我们注意到目前的应该说共产党当局啊，似乎有一种非常尴尬，也应该说是非常矛盾的一种话语体系啊，相应的心态吧。那么一方面呢，要强调党领导所有的一切，但是另外一方面呢，又不敢承认，不得不推说呢，自己的一切权利呢都属于人民。您认为为什么会有这样的矛盾呢？的确是一个相当大的矛盾啊，因为我们知道这个，其实2017年的时候，这个中共最高法院的院长啊，人民法院院长周强就曾经提过，中国绝不搞司法独立，绝不搞三权分立，绝不搞宪政民主。那习近平在去年八月份也提到了不搞这个司法独立啊，那所以今年等于说是冷淡热炒啊。我个人认为呢，为什么在这个时候会出现这个说法呢？大概就是诚如刚刚大家所说的，中美贸易大战。而美国要求中国做的是结构性的改革，这个改革当然其中还包含有关于中国司法的改革，怎么样能够让司法更加的这个公正性。那这个时候习近平我觉得是打预防针，就是如果他答应了美国的改革之前，他要先放个狠话，说我们还是要走我们的老路啊，不搞司法独立，来对用到两会即将召开嘛，在召开前啊，让这个平复一下内部，否则如果到时候啊中国让步太多的话，可能对内部无法交代，所以我觉得他是在做一个打预防针，还有做内部宣传啊。那诚如就是我们看到今年1月14号，这个加拿大的一位因为贩毒案而被逮捕的谢伦伯格，本来是判15年，后来因为中共为了要报复这个华为集团的副总裁孟晚舟被加拿大逮捕，就把他打15年改成死刑。所以其实看出来，就是说中共啊，从头到尾啊，这个所谓的法治呢，其实只是把法律当作他统治的一个工具而已，而不是真正的做到像西方民主国家强调的是法治是维持公平正义，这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差距。也就是说，我们看到西方国家的法 rule of law 啊，就是法律是规范所有人，包含总统在内，而中共呢做的是 rule by law， 就是法治，虽然也叫法治，也可以翻译成中文是法治，可是它其实只是呢，作为政府的前置自由，或者是呢进行呢这个政治斗争的一个工具而已。那相对于台湾呢，进入到一个法治社会了。所以习近平在今年1月2号还强调了九二共识，未来就是要走向一国两制。那香港的情况我们看得很清楚了，所以台湾民众对于这个一国两非常的抵，非常的这个不认同，原因在说香港过去是法治的国家，现在越来越没有法治的地区，目前也越来越没有了。而台湾的法治呢，觉得目前经过政党轮替已经相当完备，所以当一个没有法治的国家既然想要用一国两制把一个法治的地区变成没有法治，我觉得是相当荒谬的啊。那我们看到这两天台湾已经提出了全亚洲第一个对于同性恋婚姻的一个法律，那即将在立法院通过，那这可以说是全世界强调人权的一大进步，也是亚洲人权的一大进步。所以我觉得中共啊，这把同性恋当然是视为，甚至是认为疾病的啊，甚至认为过去是犯罪。那台湾已经进入到一个跟西方国家对于不同，特别是弱势族群或者是不同性别的这个婚姻权的保障、财产权的保障，其实已经算亚洲的最先顶端了。所以我觉得，当一个没有法治的国家想要统一一个有法治的国家，然后甚至让台湾去接受一个完全没有法治的这个一国两制啊。我觉得真的是一个非常荒谬，也可以说是非常讽刺的一件事。好的，夏野良先生，您怎么看？如果说普通的中国百姓听到习近平讲一切权利属于人民，似乎认为是要还权于民是错误了，是吗？中共一直从诞生的那天起就采取一种欺骗的手段，在红军时代那时候叫一切权利归苏维埃，但是权利什么时候归真正归人民所有呢？中共统治的这么多年一直是都是他们一党专制统治控制，而且习近平还曾经说过一句话，说要把权力关进笼子里。问题是大家问了，是把谁的权力关到笼子里？是应该是把这种统治阶级的这个独裁者的权力关到笼子里，还是把老百姓的权力关到笼子里？如果讲一切权力属于人民的话，那么在这个直选方面应该体现出来，但是呢中共又认为中国老百姓民主素质不高，所以呢现阶段只能通过民主代表，但是民主代表选举呢又是受到他们的直接控制啊。过去还有过，比如说在十几二十年前还有过，只要有20人以上联名
提名的话，那么一个人是可以竞选人大代表的。许志勇当年就竞选过啊，而且成功当选。所以呢，你像我们在80年代，1980年，啊，胡平就当选为北京大学推选出，就是那个选区的海淀区人大代表。就是那个时候还是有一点松动，而今天这种已经不可能了，不让你，就是你再多的人支持都不让你当选，因为你不是中共指定的人。所以什么一切权力归人民，这完全是胡说八道。好的。那么这个星期呢，台湾总统蔡英文宣布了将参选啊，2020年台湾总统大选，寻求连任。那么范世平教授，我想请问呢，应该说尤其是在去年吧，习近平强调所谓不放弃武力犯台和所谓的一国两制啊，蔡英文明确表达的这种否定姿态呢，应该说确实为台湾啊形成了一种从政界到民间的一种共识现象。那么您认为蔡英文2020年的获选连任几率到底有多大呢？从最近的一些民调，特别是我们看到上个礼拜《苹果日报》，它是一个在台湾我们认为比较相对是中立的报纸啊，所做的民调，当然后来还有像 TVBS， 还有一些像东森，它是网络的民调，当然蔡英文都可以说是敬陪末座啊。如果说跟国民党的候选人来比，不管是王金平、韩国瑜或朱立伦，都是呈现一个有相当大的一个差距。那如果说是柯文哲也加入的话呢？蔡英文依然是第三名啊，就是被说是最后一名啊。但我觉得就是蔡英文为什么会呈现这个情况，当然是跟因为他居然上台之后呢，做了很多改革，包含这个国民这个就叫军公教的年金改革，或者是一例一休劳工的改革等等，那许多的改革啊，甚至是增加这个香烟的这个税收，这些改革都只有受害者没有受益者啊。所以的就是说，很多人因为这个改革而受害，包含军公教受害。或者劳工因为一个利益收啊，也造成一些这个权利的影响。那这个你香烟宣啊，增加这个香烟税收，也让抽烟人不满。但是没有人是受益者啊，所以这是不言说，大家认为蔡英文的改革做了很多，而且四面出击，改革太多，就引发很高的民怨啊。那另外就是蔡英文他的个性，他是个学者出身，那他本身呢也是一个比较内向的人，那也不太会跟这个社会这个做沟通啊。那再来就是呢，他一开上台之后，他提名的这个行政院长叫林权啊，他也是个学者出身，那他也是不善于沟通啊，所以搞的就是呢，整个的改革变成大家认为政府跟民间之间的互动呢太过相当的不够啊，甚至也引发很高的民怨。这个民怨当然在去年的台湾地方首长也看得出来，整个呈现一个大幅度的一个这个波涛方的像海啸般的一个波涛，就是国民党大赢15席啊，那民进党大输啊。那当然现在我觉得呢，蔡英文是不是就完全就已经没有机会了啊？我觉得现在最大的机会大概还是在于美国啊，就是说其实这次的选举我认为是可以说是中国牌跟美国牌的一个大的一个较劲。虽然我们看到过去以来啊，台湾的选举、总统选举，中国大陆的角色跟美国都有扮演角色，但是我觉得没有像这次的选举这么的重要。在于说，中美现在的贸易大战，那这个还有各方面的，还有包括科技大战，甚至趋势大战。现在这个情况之下，我觉得美国的因素特别的重要啊。那蔡英文现在民调低，当然我觉得因为国民党现在走的是一个相对是比较亲中的路线啊，包含像吴敦义啊，他也讲到承认他是中国人啊，承认九二共识啊。那韩国瑜呢，甚至提出了这个你侬我侬啊，什么指腹为婚啊。那韩国瑜还特别讲，他的你侬我侬呢，是比这个柯文哲的两岸一家亲还要激烈啊，还要就是更靠近上中国大陆。那朱立伦当然他也是强调九二共识啊，就比较是一个亲中的友善中国大陆的一个路线。那蔡英文我们知道他上台之后，他走的就是一条比较亲美的路线啊，所以我觉得今年的这个今年的总统大选呢，其实就是一个亲中路线跟亲美路线的一个对决。那当然蔡英文现在的民调是呈现一个颓势的，但是我们也看他最近有慢慢的起来了，包含就是他对于习近平讲的对台湾的九二共识等同于一国两制，他提出了一个强烈的一个批判。过去蔡英文对中国大陆呢，他还是采取一个比较和缓的态度，因为他还是寄望于呢习近平能够给予一个比较友善的一个对待，但是目前看起来几乎是没有这个机会了，所以蔡英文也硬起来了。所以最近也大家拼把这个蔡英文封为叫最辣台妹啊，是最辣很辣很强辣台妹，就台湾的一个小妹子的最辣台妹。那她的这个民调呢也开始往上这个走了。接着就是说呢，行政院长苏贞昌呢也展现了一个接地气啊，不管他去
最近非常的善于利用网络的一些啊这个直播或者是用网络的宣传，所以跟之前的林权不接地气有了一个很大的一个改变。所以我觉得蔡英文现在民调在往上走，但是我觉得最重要的就是他是不是能够如啊像这个前一阵子有五位美国的参议员，共和党参议员联名要求啊这个国会啊这个众议院院长佩洛西邀请蔡英文到美国国会去演讲，如果他能成行的话，我想对蔡英文来讲是一个最大的帮助。哦，但那么夏明教授就正像刚才范世平先生提到的那样啊，应该说台湾的2020年大选啊，无疑呢两岸问题呢应该还是一个主要的部分啊。在您看来啊，就是有鉴于民进党在去年九合一选举中的失利啊，而且呢目前大陆方面呢所施加的这种恫吓和国际打压，您认为蔡英文的竞选连任面临多大的风险呢？对，九合一选举呢，当然选出蔡英文呢，现在那确实有困难，但是这种困难呢，不是一个无能的政治家的困难，而是一个有远见、有担当的，那么能够就是看得下一步呢更远的一个台湾的大局的一个政治家的困难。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刚才范教授讲到，就是说蔡总统呢，蔡英文做了很多的改革，这个改革呢有很多的受到既得利益伤害的，但并不是说就没有得益，那么谁得益？其实台湾的总体选民，就是台湾的整个公共的利益 public good， 他们其实是得益的。那么作为一个有担当的政治家，往往有做这种事情呢，经常会是吃力了不讨好。那么这里边吃力不讨好了有两个因素，我们也可以。那么一个呢，就是公共利益了，往往得利的人呢是每个人都得，但是呢他得利的强度呢不如既得利益集团他们的利益受损的强度这么大，所以既得利益集团呢很容易了被这个刺激了，疯狂的反扑，那么这样在舆论上面呢可能会形成一个优势。相反的呢，每个小小的得利人他们呢没有这个动力进行公共行动去维护蔡英文总统的很多的改革，那这样的话就形成一种舆论的反差。另外一个呢，我们可以看到在九合一选举，因为我也观了选，在沿途的各种的观察中，我认为中共的宣传，中共的水军在台湾本岛，在台湾的主流媒体呢，我影响是非常庞大的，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形成一种中共的强大的宣传机器，那么跟民进党的宣传机器呢，其实呢形成了某种不均衡。所以如果就是目前民进党在舆论上面尤其在网络上面呢，结果发现呢他们面对的一个大陆来的外援显得有些被动了，那我觉得是可以理解的。所以呢我想了就是说一句了，就是蔡英文总统他的两年多的任期了，他没有把台湾呢带进天堂，这是肯定的。但是我认为他做了一个最大的一个贡献，就是避免了台湾呢走进地狱。但是我觉得现在台湾有的政客呢，其实在诱惑台湾人走进地狱。那么这个地狱，我就认为是被大陆呢完全给那个吞下去。好的，那么夏野良教授，应该说截至目前吧，习近平和蔡英文之间呢，两人的表态都应该说是非常的明确啊。一方面呢是不放弃武力，要求呢一国两制；另外一方面呢是提到了不接受一国两制。那么没有不放弃武力的这样的一个威胁的话呢，就没有和平谈判、和平协议。您认为啊，就是2020年的这样一个台湾大选，对于台湾自身甚至地区和平会造成什么影响？我觉得目前这个态势啊，这个习近平在某种程度上可以帮蔡英文的大忙，因为习近平越显得强悍，动不动就用武力来威胁，那么蔡英文呢，就是据理力争、坚守底线，就显得更加具有这种政治家的这样的一个操守。所以我觉得呢，如果要是中国大陆继续的采用威吓的方式啊，不断的打压，那么有可能会形成反弹，那蔡英文当选连任的可能性反而更大。那么尤其是美国和国际社会跟以往不一样的，就是现在非常鲜明的支持台湾，甚至呢，就是说在过去还是尽量避免用台湾自己的这个名号来这个出席国际场合的一些活动，而现在呢，美国和很多国际这个机构都邀请台湾，就是以台湾的名义，而不是以中国台北的名义参加一些重要的国际活动，尤其是这次要邀请蔡英文到美国国会来演讲。如果此举成型，再加上这个过去的很多的活动，台湾积极参与，都是以台湾的名义来参与的话，我相信会形成一个新的格局。这个新的格局就是在国际社会普遍确认台湾的这个国际地位的情况下，
中共如果还是单一的靠武力来威胁的话，只会让中共陷入更加尴尬的局面，因为美国的军事力量目前在这个亚太地区啊，这个显得是更加的突出。所以这个时候呢，我想这个如果要是讲中共没有一些更好的办法来摆脱这种困境，而是用蛮横的办法继续的施加压力，最后呢是得不偿失。嗯哼，好的，那么我们再来请教一下范世平教授啊，应该说也是一个比较现实的问题啊，就是呢，截至目前吧。很多呢，包括中国大陆的舆论啊，出现了这样一种观点，就是，如果说台湾未来的安危是会依赖于国际社会的支持，还是说，对于中共大陆来自中共大陆的抵抗的话呢，那么很可能呢，会有赖于台湾自身啊，民主政治体制呢，对于大陆的影响，也可以被看作是台湾的真正的一个软实力所在啊。那么您认为台湾目前啊是否有这样一种战略性的一种准备？蔡英文又是否可以被看作是这样的一种代表这种理念的候选人呢？是的，我觉得蔡英文他在这两年多，但在内政方面，我觉得当然有很多刚所谈到的一些改革遭到很多的批评。那但是在外交两岸这块，我觉得他展现的是非常沉稳。也不急不躁，虽然中共不断的打压，他任内大概有四个邦交国相继的这个断交，但是他还是非常的沉稳不躁进，也不像这个陈水扁的时候被美国视为是 troublemaker， 因为我觉得因为蔡英文曾经留学于美国跟英国，他也担任过在陈水扁时期担任过陆委会的主委，还有这个，所以他真了解到美国的态度跟立场。那他目前来讲，我相信应该是台湾所有政治人物里面是美国最信赖的，因为他非常的冷静，他也不盲动躁进，那他也非常的克制，那基本上让中共找不到这个可以对，虽然这个找不到对付的一个理由跟借口啊，但是我觉得就是说他应该是目前美国最能够信赖的一个台湾政治人物，所以我也觉得就是美国国会议员愿意在这个时候发声，希望邀请蔡英文能够去这个国会演讲，我觉得这个的确是一个非常感谢他们做这样的一个这样的一个义举啊。因为如果蔡英文能够去的话，我相信那是创下台湾第一个人到美国国会去演讲。那我们知道美国国会过去也邀请过非常多的这个不一定是有邦交的，而且是在人权上各方面有这个成就的人。那我想这对台湾人民来讲会是一个很大的鼓舞。那蔡英文也可以成为一个国际级的领袖。那我想国民党任何一个候选人大概都很难望其项背。那当然，其实就是我也觉得蔡英文应该要更加的积极在经济方面，特别是怎么样加入以日本为首的这个所谓 CPTPP， 让台湾在国际贸易能够有更加的这个突破。因为台湾是以外贸为主的一个国家。第三个，我认为蔡英文应该要邀请达赖喇嘛来台湾访问因为他是一个世界级的领袖，那他带来的是和平跟安详。那如果能够在全台湾各地来弘法的话，我想中共一定会反对，但是我相信当中共越反对的时候，就是对蔡英文是最有利的。那第四个，我觉得蔡英文要更强化的去关怀中国大陆的人权问题，还有包含就是像香港澳门他们的人权问题，还有包含像西藏新疆的人权问题，还有当然包含像李明哲台湾与台湾人被中国大陆羁押的问题。那过去蔡英文我刚讲过，他可能比较长期寄希望于习近平，所以这方面他没有太多琢磨，所以我觉得他接下来应该可以放手一搏。那我想这样才可以凸显他跟国民党的一个差距。嗯，那因为国民党他目前包含的候选人都是想要的是要跟把这个所有的交流，包含像这个韩国瑜讲这个货要出去人要进来完全寄托在中国大陆。如果国民党这次重新在明年获得政权，我认为习近平会更加加快就是台湾对台湾统一的一个步伐。因为我们知道在马英九的这八年，其实中共是非常不满的，他们认为马英九在这个有关于过去这个去中国化的教育，他认为马英九做的太少，而且对好像太过保守，那对于统一的问题，对于两岸政治谈判的问题，太过于保留，不愿意跨出一步。所以他们在马英九这八年，其实他们对马英九是不满的。但是如果国民党再重获执政，对中共来讲是那可以说是这个非常好的机会，绝不可以错失这个良机。那怎么样在国民党执政的时候强化两岸的政治谈判甚至所谓的和平吴敦已经提出了两岸的和平协议了那赶快要签署当然这个签署当然是在一个中国或一国两制的前提之下签署。那这个情况之下，当然我觉得台湾未来可能会面临到的是就是中共的这个统一的压力
会越来越大。好的，当然，所以我觉得，我觉得，国际间啊，特别是像最近像欧盟的国会也强也抽啊100多位议员呐、啊，也支持台湾啊，也支持蔡英文，希望他能够啊维护这个啊台湾的自主。但是我觉得这个力量可能还不够，那、也期待啊美国可不可以啊各方面能够给予更多的支持，因为台湾这个时候正是我觉得是一个非常危急的一个时刻。嗯，好的，那么谢谢范世平先生。这个星期呢，美中高层贸易谈判持续呢在华盛顿举行啊，双方努力呢在3月1号之前以达成框架性协议呢来平息美中之间的这场贸易对峙的局面啊。夏明教授，我想请问一下啊，虽然说目前的谈判呢仍然没有结束，但就消息人士吧披露的一些信息来看呢，您认为这份被期待的框架性协议啊会有一些什么样的内容？而且您对中方啊能否切实履行监督这样的一些问题，您是否感觉乐观呢？对，我觉得呢，从这个谈判开始，川普总统和特朗普总统，就是要价非常高了，就是举乎其上，可能他会采取一个现实态度，得乎其中吧。目前的这个框架协议，基本上呢也表示说双方呢会有些妥协，美国的最大的利好。恐怕就是现实的短暂的这些中国大量进口美国的这些产品，尤其是农产品。嗯，另外的中国的部分的妥协或者美国的部分妥协，恐怕就是在于对很多结构性的问题，美国可能会给一个更长的一点的时间，也就是说不是说这个当下立即就可以完全都可以实现的。所以这样的话呢，双方呢都可以宣称了他们获得了某种胜利。那么至于中国会不会执行？那你可以看到中国政府他做事情呢基本上都是两面的，他能够应付你，能够给你打太极拳，那么他就把当下的危机啊给那个点过去。而且我刚才也讲到，中共现在应该说是面对了非常大的一个结构性的危机，而且这些危机呢在不断的叠加，所以我觉得他能够把中美的这个贸易谈判呢对于当下最紧迫的危机把它给稍微就是即使用创可贴能够把它给箍住的话了，对中国来说呢那么也是一种胜利。好的，谢谢梁教授，您怎么看？这一次的谈判虽然说还没有结束啊，但是刘鹤呢倒添了一个新的头衔，叫做习近平主席特使啊，为什么会这样呢？我们知道在不到一个月之内刘鹤来2次华盛顿，上一次他是几乎是没有这样一个拍板权力，所以呢很尴尬，除了提出增加500万吨的这个大豆好像也没有什么其他的招，那这次他有了这样一个头衔呢就可以代替习近平做这样一个决断，那么我们知道在这之前曾经有一个提议说在中国的海南岛让习近平跟川普会谈，显然不现实。现在呢这个说是金正恩跟这个川普会谈结束之后，如果要是再跟习近平见面那时间上也来不及，所以说现在呢只好退而求其次，让刘鹤来代表来做这样一个决定。但是我现在分析啊，就是中国在这次谈判，他如果要做出一些让步，是哪些方面可能会让步呢？一个就是说，这个知识产权保护方面，他可以再强调，再做出新的承诺，说以后不再有知识产权的侵犯。但这点我相信他没有办法完全做到，但是他可以做出一个新的承诺。第二呢，就是说在这个对国有企业的补贴方面，他可以宣布我们现在呢，在今后一段时间不再给国有企业新的补贴。他可以在这个两个方面是相对来说有一些让步，但是另外一些东西他是不会让步的啊，包括美方也没有再继续坚持，比如说我刚才提到的互联网自由，这对中国是非常关键的一项结构性改革的内容，这牵涉到人权，牵涉到人们的知情权，各方面政治权利和法律方面的一些司法独立的前奏都是需要这些东西的。但是恰恰呢在这个方面美方似乎在这两次谈判里边就没有那么突出的强调，所以我觉得呢川普从他的心里来讲，他非常希望得到一个成果向国内交代，他现在面临2020年大选的压力，他希望尽快的拿出一个成绩单，不管这个成绩单能不能达到自己的理想目标，先拿到一个成绩单再说。所以我觉得有可能美国在这些结构性改革方面做出一些让步，没有像以前那样子非常强硬的说你达不到我就惩罚你，我就谈不成，现在可能是达不到理想的那种标准他也勉强的接受，所以这一点呢其实是恰恰是我最担忧的。但是我认为贸易战并没有结束，就算是现在达成了暂时不给中国高关税这个惩罚，但是过一段时间美国还会有新的招数来对付中国。这也就是为什么据报这样的协议当中呢有很多这样的监督啊核查这样的条例，是吧？对对。
好的，那么范世平教授，时间的关系啊，我想再请教您一个问题啊，就是目前看来呢，美中之间的这场贸易战啊，不单是影响了两国之间的贸易，甚至呢对全球经济呢也会造成影响。您对美中之间平息贸易战，从而避免这种日趋升级的战略性对峙啊，您是否感到乐观呢？我也感觉到，就是川普似乎在立场上有一点动摇。包含他在推特上面啊，这两天也提到，就是对于国外的这个在武器方面的竞争的话呢，不应该是一昧的这个排斥，而是要怎么样提升美国的竞争力来与之相抗衡啊。那感觉似乎是针对的是华为。那如果是这样的话，似乎那个双方面呢，大家可能达成妥协的几率是比较高的，因为我们知道，就是贸易战其实对美国的经济也造成很大的一个负面的影响。啊，但是我觉得就是说，有没有可能就是在某一些地方，如果谈过了我们地方，在延后啊，例如说把这个所谓2月28号的这个最后的这个贸易制裁期限，再延后个2个月来做一个缓冲，我想这个也是有可能的。嗯，啊，因为如果说，当然有些部分达到能够达成协议，当然可以交出一些拼单出来跟成绩单出来，但是有些可能，我觉得特别是有关于这个结构性的一些改革。是可能是攸关于整个中共的一个立国的基础，或者是整个制度性的问题，恐怕要达成协议不是这么容易。可能部分会先交出一部分的成绩单，那其他部分可能还能再延后个2个月来做最后的一个定夺，那大家能够各找台阶下，这个几率可能是比较大。好的。